前记者人所在地方就在车城的沙滩这里，可以看到呢，这中午过后雨势是越来越大，而且呢，这个风的感受上也非常的明显。透过画面可以看到呢，其实在记者的后方这里，这一面沙滩目前的这个海水可以说是非常的汹涌，不断的朝着这个沙滩而来，而且这个浑浊的海水跟一般呢平常的时候这个很蓝的这个海水相比，真的是浑浊不少。那么呢，也非常汹涌的持续朝着沙滩而来，目测哦，大概这样的一个海水大概是有7米的浪高，也让呢这个画面上看起来真的是非常触目惊心。因为随着这个台风持续的逼近南台湾之下，目前在屏东恒春这里呢，这个风势跟雨势都与这个中午以及包括早上的时候呢相比，真的是大了许多。那么也因此也要提醒观众朋友们，真的是不要到岸边来观浪哦，因为今天呢也预测大概这个7米浪高，可能这个7米浪高之外还会有更高的这个浪花，所以真的要严加戒备了。不过我们可以看到，其实在这个沙滩的原本过去有可能会有一些游客在这里来从事戏水，但是现在这个海水呢是朝着这个沙滩而来，其实也大幅缩短了沙滩的距离，所以呢看得出来这个台风来势汹汹，所以大家真的是要严加戒备。以上是目前我们掌握最新，再把时间镜头交还给彭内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